大家早上好。大家在关心小童那个腿，小童，你的膝盖怎么样了？没问题，收放自如。好，那还是要注意一下哈。没问题。州的天气是雾蒙蒙的，但是沙尘好像还没有太大。那咱们大家跟小童去看看。昨天浇水的时候摘了一个超大的，长势特别好，我们大概两三天就去弄一次，长得特别快。让我看一下，大家有一些之前在市集上买的我们那个蘑菇，大概现在长应该是长成什么样，可以看一下。Thank you.
就是大家之前买的菌包，然后剪开一个口，浇浇水，它基本一个周之内应该能长成这个样子，长势特别好，就浇浇水就可以长。把些蘑菇采一下。是之前摘的时候没看到，然后就变态发育了，超大一只，有点像灵芝了，这个超大一个。那小童，各位合伙人买到的那个菌包也会蘑菇也会长到这么大吗？没问题，只要蘑菇非常好长，就咱之前买的时候前面应该有个海绵，然后弟弟和一博应该教大家怎么去处理，处理完了以后像这样剪一个口，然后上面浇一点水撒一撒，可能放家里随便找个地儿，我觉得能通风就长得很快。之前应该是去集市那个时候我们去采了一波，然后今天再采一波的时候发现还有很多，长得特别快，一包大概能长个3到5次。这种之前我们都采完了，这是3-4天长成这样了，特别好长。哦，我看到有朋友问陈波回来了吗？他回来了。Thank you.
三四天一大筐收成，差不多我觉得能卖个五六十这一筐。然后那边还有辣椒，去把辣椒一筐。就是现在咱们他小童在摘的辣椒呢是在盆子里，然后他地下的也都是辣椒，大家也可以看到这一排一排的绿苗，他这个也是辣椒苗。辣椒长得特别好，鲜红辣椒。你尝尝第一批辣椒，还有一些在长，待会拔。可以先回厨房处理下去。好，洗一洗。
现在小童要把他刚摘下来的蘑菇和辣椒稍微处理一下，清洗一下。杭州的天气还挺好的，非常好。今天不闷，前两天特别闷，太阳特别大。但最近太阳都特别，虽然很晴朗，但是有风，就很舒服，不闷，温度正好。其他人养殖组还在备他们的养殖的东西，其他人我暂时还没有看到，大家稍等一会儿啊。
小童摘的这个蘑菇是准备自己吃吗？对，中午有一些长得太大了，就是可能卖不太出去的，然后卖相有点丑的，我们自己吃了，挑一挑自己吃了，卖不出去的自己吃。那中午准备辣椒炒蘑菇？辣椒可以炒个肉，然后还有一点剩菜，把家里的菜都吃完的，清清库存。好，争取都别浪费。刚才不是不转镜头，是刚才那个画面没法转镜头，一转可能就停播了。我们是的，成空岛了啊？恐怕的恐，朋友不好意思迟到了，今天完了，我这一迟到。整个全都知道了。今天，昨天晚上写检查了吗？啊，哎，小童这蘑菇真不错啊！嗯，看着就很新鲜的那种。是水灵灵的，这种我们种的时候就是拔出来也会特别水，就不用喷任何水，它自己吃起来就特别的。汁水特别足，还有一些能卖的，我们再挑一吃；不太能卖的，我们再吃。不好意思，朋友们，今天那个身体有点不太舒服，迟到了。刚才我们那个同事替了我一会儿。告诉是你。低调点，低调点啊！在进行秘密项目啊！你看，我跟你讲了以后，你就他就天天陷害我。不能说吗，哥？你昨天开会跟我说的呀。啊，是的，是的，是的。昨天合着咱休息还开了个会啊。到时候晚上给你托了个梦。今天少年之家这边啊比较特殊，就剩五个兄弟了，另外的几个兄弟确实是干什么去了呢，真的得保密了。海南？谁说的？你比我消息都快，真的。哎，小东，你看看你们现在的动向，满屏都在说去海南了。他妈 IP 换海南了。保密项目，说把微博关了，注销了再去。
好吧，就当我刚才那段话没说啊。我现在跟那个他，哎，其他的兄弟呢，那个去海南了啊，没有什么可保密的。这种事情在我们少年之家是不用保密的。嗯，但是你们知道他们去海南干什么去了吗？天哪，太空宇宙，是因为是这样啊，是那个前几天啊，他们知道了海南有一种特殊的种植的东西。这个小童也知道，这个他们有过商量，就是那种叫海水稻，很厉害。所以呢，他们决定去看一看啊，先去看一看。至于他们去海南发生了一些什么事儿啊，这个朋友们只关注我们的那个正片吧，在正片里一定会有播出。因为我在这儿我没法说，我也不知道他们发生了啥，我也没去。所以说那个海水稻很厉害啊，像韭菜一样，哎，你割了它又长，你割了它又长，是不是听着就很神奇？今天这个手机不会死机了啊！前几天那天热到就是我们手机总是，哦，是吗？啊，一进大棚，嘚儿，完了，卡了。今天我们还特意准备了那个冰袋啊，冰敷一下，让世界更清爽。今天迟到了嘛，所以刚才是我们的同事啊，替了我一会儿。我们那个同事怎么样啊？没怎么啊，孔导，莫导，沉默啊，沉默的默是吗？没有，是这样，就是。导演组不能再有人写检查了，我一个人写就够了。耕耘怎么穿的水裤啊？
你去哪儿啊？我也不知道啊。哈哈哈哈哈。哎。我现在呀，要骑着这个绿源电动车，我要去哪儿呢？我也不知道啊，咱就是到处溜达，是这意思吧？好骑不好骑？太棒了！这我可追不上他啊，他那个速度那么快。车呀，骑起来真的是声音又小，提速又快，真棒！杠杠的啊！我想笑。你是哎，忘拿东西了，又回来了是吗？今天迟到了啊！今天迟到了，为了给大家一个补偿，我一会儿再透点东西。今天要透的肯定有意义。没事儿，一份也是血，两份也是血，攒着一块儿一块儿血，对不对？一周写一次，攒四天。少年之家这个熟悉的 BGM 又响起来了，带大家看看那个晴天。联系啥机密业务呢？是吗？又搞一下大业务，大家没关注十个晴天的，赶快去关注十个晴天。过几天，你们都会在十个晴天和我们相遇。现在感觉自己带那个特效后面。哎，今天一博的装扮特别像去打高尔夫啊！你们两个人现在是不是有一种那种？高尔夫他这个应该是短裤嘛，不是短裙。这啥是短裤、我刚看那个，你抱着晴天呢，我们去看看，走，进屋，在里边呢啊，太吵了，带大家看看我们的小晴天吧。小胡杨他特别害怕晴天，起来上班了，营业的晴天。看小臭羊，小傻羊。这个羊现在真的像小狗一样啊！叫一个，它现在汪汪叫，你叫一个来。真的假的？对，就像狗一样叫，真的就汪汪汪的叫，真的。嗯，它现在你看腿已经很有力量了啊！我那天看它在院里跳。汪汪汪的叫，谁会信？可以让它出来跑跑吗？可以。那我们刚刚跑完，现在
刚太吵了，我们把它弄了。哦，就是那个耕耘的那个项目是吧？安静了就可以跑。耕耘的那个项目。对，它很吵。耕耘项目的声音又占据了整个少年之家。尿垫放反了，一腿的屎。尿垫放反了。给叶村长打电话，一会儿我扫听扫听打电话的内容吧。就是现在就是叶村长，求求你了，帮帮我们。晴天，长大了，有自己的想法了，孩子不一样了。太舒服了，说着今天上午有沙尘暴，也还好，都在我们睡觉的时候刮完了。沙尘暴在这边今天晚上刮完了。你们已经很这个，他那点刮起来的小沙小泥沙对吧，比无人机吹起来的差远了。这个后面都是产业的机密啊，不能转过来啊。那肯定不能转过来，还没擦掉呢。哎，你们吃了吗？你们我刚刚看我刚来的时候，你们刚从那个羊圈回来。早餐吃不了，还没吃呢。忘了，快吃点吧。大家不要急，很快大家就能知道我们干嘛了，卖一个几天的关子，因为这事儿八字还没一撇，我害怕说出去了，万一没成，哎，我成丙蹲了啊！所以等我确定一下。丙蹲，没事，没关系，有我呢，我一会儿我就给你满世界宣传去。不是有前车之鉴吗？被骂了。让八宝粥吃完了。这个项目得咨询一下叶村长，刚才给叶村长打了个电话。我们师兄弟的一个新的业务即将开展，前两天不是也试了一下这个开直播吗 ？OK 了啊，在啊，明显了啊，开直播嘛，所以我们就是得还钱，还钱嘛就是得卖一些东西，太明显了，卖一些东西嘛就得。这段录屏，这是他说的，不是我说的。哦，叶村长来了。商业机密，回避。OK， 我们回避。我们看一下那个，哎，走了。哎，我这少年之家都没地儿播了，是吗？这个，走，咱往前走吧。这少年之家都没地儿播了。跟小童跟一博聊会儿天吧。好啊。八宝粥。今天这个小童这一身很清爽，对不对？很清爽。因为洗了放不住的那个蛋，大家先去搁这儿。今天其他五位兄弟都出去了。咱上这儿又被鸟叨了两次。我本来说那个不想跟大家说他们去哪儿了，你们都知道啊，对吧？你们告诉了我他们去了哪儿，因为昨天我们不是休息了一天吗？休息了一天，这个一休息以后啊，就感觉整个人都那个垮下去了，所以导致我今天上午也没起来呢。
今天中午做的菜啊？可以做这个吧，家里好像没有什么菜。哎，这个你们管这个叫什么？韭黄。韭黄是吧？嗯，韭黄。我们叫蒜黄。蒜黄。一博，你们那边管这叫什么？这个。香蕉。弟弟，你们香蕉吃多了。你是不是你是不是没去海南，有点儿心里有点儿香蕉？确实是，好多人说蒜黄、韭黄。它应该其实就是韭菜。韭菜不见光就长成这样了。嗯，是的。因为它就比较缺乏这个叶绿素啊。对。现在少年之家的人说话都要有共鸣。你们那天去摆的集市，你这个鸡蛋真的是卖便宜了。对，而且我们这个鸡蛋确实好，它确实好。然后看了一下周围的那种土鸡蛋，就半散养的那种，一个都能卖到，不是就是一斤都能卖到26。然后我们这个纯散养的，我觉得应该能稍微再往高一点，希望大家可以接受这个的口感。你还别说，你这磕鸡蛋的水平真的是还不错啊，一个手。白养鸡了，这是要炒多少颗鸡蛋？咱家已经富裕成这样这个程度了吗？我们鸡蛋管够，现在想吃100颗随便拿。自己家的蛋吃的这个真的是就是，一博养的鸡下的蛋，真的是，我们自己捡的都是，对，我们自己捡的。而且这个鸡下蛋还挺，它有的时候还去这个羊的那个领域去下蛋。对，羊鸡嘛，这就是羊鸡蛋。那羊鸡蛋是卖的便宜。对，那不行，那都是土鸡蛋，那不能是羊鸡蛋，进口鸡蛋。我看那个网上还有很多那个富硒蛋、虫草蛋，那些都是什么蛋？我查了看了一下，没有太看明白。就是鸡吃虫草生出来的蛋呗，是不是这个意思啊？只吃草和虫子，不吃玉米、五谷那些。不是他，首先咱来探讨一下，他吃的是虫子和草，还是只吃虫草？应该是虫子和草，他怎么可能吃虫草呢？那是什么鸡啊？那是啥鸡？对对对，应该是他只吃虫子和草这种，是吧？是鸡精的，吃2年成精了，成鸡精的。应该是只吃虫子和草，但我不知道他那个吃五谷算不算，因为我们的鸡也都是吃虫子和草，但是他晚上会加一顿。的那个剩饭、剩菜，你们的鸡就是典型的溜的鸡，就绝对就是那种。是虫子也是草。对对对对对。叫虫草鸡。还界定一下这个。典型的溜的鸡，那就是正宗。正宗。行。
其实这种自给自足的生活真的挺好的哈。是的。他们每天都是，哎，你看自己的蘑菇，自己的鸡蛋，自己去买的韭黄。那外卖也自给自足啊，自己点的外卖。没啥要弄的，今天中午就一个韭黄炒的，家里没啥菜，咱吃出来，等中午去买点。晚上，主要今天上午没有什么大事，下午还想着要有点计划，还打算要保密不？保密，不是，这不是他说保密，就我们得保密，因为这是我们公司的商业机密，我们不能泄密，我们还不想让你们说这个了，对不对？这真的不能说，要这个让别的公司的，我们在座的直播间的，万一有别的农业公司的人窃取了我们这个商业机密，那我们就没得赚了。对，不能那个。下午你们去的时候能不能带上我？我申请出战。项目知道了，他们。你们自己有车吗？你们别坐我车就行。我肯定不坐，我。你车坐不下。好。好多朋友们说你们百川卖的东西都价钱都便宜了，是吗？我大概还觉得更高呢，因为我们卖那个蘑菇菌包，它是确实比较定的很便宜，是因为我们就是按那个进价加了一点运费走的，因为那菌包就是我们当时一些囤货。然后就卖给大家，也不是我们生产的，所以就是想把那个菌包那个种植扩散出去，因为也不是我们自己产出来的东西，所以就想着不赚大家钱了。那现在想想有点后悔，应该加个两块，哪怕卖个13.8块都行，卖个10.8块，都不赚，后悔有点。被董事长批评了，董事长对我进行了严厉的批评。别写检查了是吧？哎，别写了。你写多少字呢？我直接罚了，你还有钱罚呀、啊？他是因为罚我款，不是我没钱去了。胡说八道。其实他们先把他们所有的定价，就都忽略了人工这一项。有些长得有点不太好看的，咱就可以删。都忽略了人工这一项。12点出发，那我们现在就做吧。好。12点就出发了。对。12点出发。我也刚知道。我也刚知道。刚。我们这边信儿就是没实施不及格。12点。早饭还没吃呢，先开始做午饭。吃 brunch。brunch。下午茶。吃 brunch。brunch。来吃个面。老板煮这个。把这个面。好嘞，兄弟，我接受一下。非常好吃。那你煮面，我做个菜。不是，我这就来两个。这个蘑菇要细。这个在那儿洗完了，还有刚才没见那个耕耘骑着电瓶车满街转吗？李浩也露了一面就消失了，我没找到他。正在忙各自名下的大业。大家没关注十个晴天的，多关注十个晴天的各个平台的账号啊。接下来有大动作是吧？接下来有个大动作。可能我们觉得大，你们觉得？对，我跟你讲，哎，对，我也，哎，这有前车之鉴啊，可能没那么大、啊，观众朋友们。对，我跟你讲，你就是有的时候，你们觉着，哎，我们这个项目太那什么了啊？也许对于人家
咱们这些是吧，现在在这个看我们的朋友们那个眼里面，都觉着哎呀杀杀谁啊，再准备一个我们觉得很大的事情。我这边盈利超过30就算大项目，30块盈利超过30就算大项目，没有盈利就是跟大家说一下，那天不是摆摊吗？就还可以，还行，没亏的，没亏。就是那天我听你们算账，我觉得毛利那个数字还行，是吧？就是流水还可以。但是那个净利润是不是李浩还没算出来呢？对，他还没算出来。CPU 快烧了都。我看这两天他天天拿着本子在那狗窝，这一个酱。因为本来我们当时在集市上摆摊卖的时候，他准备手写，就是这个，比如说这个《小麦宝宝历险记》，然后一个项目叭叭叭他写，卖一个写一个，卖一个写一个，但后面最后发现，那个收款的声音都已经卡顿了，就我们回家的时候发现，到账多少多少元，就回家了还在到，好像有点延迟。我会计这活确实不好干。所以适合他这种树懒干这个，树懒慢慢的算心算心。关键人家写字儿都写一个字儿，他写还得把儿化音写出来。是吗？我还没瞧过他的账。他还要把儿化音写出来。人家加儿化是选择在某一个字上加，他是每个字都加儿化。少年之家直播从不直播做饭，你看今天咱们全程来着了，来着了，朋友们，谁有做饭能播了。哎，一会儿你说这句话，大家又开始说我了，说我这个天一天到晚的。真的还行，但是就是看那个最后他们算完了以后的纯利润有多少嘛，因为那天算的是毛利，他们之前也是准备了很多，加上他们好像他们是从不算人工，他们忽略了人工的费用，反而现在我觉得人工才是主要的。这个海水道真的还不错，就像刚才那个小童洗的那个韭黄一样，韭黄不是跟韭菜差不多吗？就是一茬一茬的长，听说那个海水道也是一茬一茬的长，所以我们农业的那个发展啊，随着科技改变农业真的了不得。
别，啥就冷水就冷水。天气预报说今天有雨，但是今天好像看这样子应该是不会下。明天下雨，今天不下雨。哦，明天有雨是吧？夏天到了。少熙干嘛呢？少熙，他自己的 vlog 不是已经发了？他回来了吗？学校都进不去，我是不是给除了名了？我不能乱说啊，不能乱说。他不是去北京了吗？他回学校了是吧？回来了吗？已经回来了。我们为什么不知道？为什么没有来二号房请安？自己学校的那个门禁啊，卡住了他。我们的口号不是零糖零脂零卡吗？为啥问这个？他俩被卡住了，元气森林喝少了。要我就需要就不会被卡。哦，这样，我需要都刷卡。我们学校有门吗？没门可以让二哥去给你装个门。哎，这个锅啥时候买的？好久之前，没见过这个。倒是你们买回来的？不是，我们买那锅有涂层的。这就有涂层的。是你们买的？今天就买了。买的便宜多，为什么用两天就掉？这俩锅加起来不超过200。哎，有个150。这个好像是70还是80？这60。130。我看看李浩干嘛了啊？我看看李浩干嘛？咱们有能不能？我搜寻一圈李浩干嘛了？Thank you.
那个鸡蛋的颜色很金黄金黄的。哎，正好从这个给大家介绍介绍我们的这个土鸡蛋。趁着现在。真的金黄金黄的。这个蛋打出来是啥样子？大家直播里都看得清清楚楚。刚才更黄，我加了一点点醋，所以稍微颜色有点淡。加了点醋是吗？对。炒鸡蛋加一点醋会更加蓬松。是吗？好吃一点。学到了，学到了，学到了，生活小妙招还真多。链接估计是上不了了。这蘑菇，这得从被采摘到下锅不超过两个小时。哎呀，自己可能还没反应过来，被摘下来了。这个其实就是咱们主打的，从田野到餐桌嘛。对，哎，不，哎，我是不是突然间说出了一句？这个好，这好，这好，从田野到餐桌，对吧？从田野到餐桌，从田野到餐桌只需要十个晴天的一些努力。这个周末是不是这句词就还行？挺好，能免费让我们用吗？这句词？不，那必须的，咱们自己人，自己人。那倒也不用。话挺轻啊。自己人。每回我们要他们东西的时候，我们就说自己人。他们要我们啥东西，我们那不用。真的加的醋会蓬松吗？为啥呀？加的盐那些会蓬松吗？他吃醋了蓬松。吃醋膨胀了，得膨胀。这样。在线的人数还挺多的啊，也感谢这个朋友们对我们种地吧的支持啊。开主播，待不了再不用。
里炒的啥？锅里炒的韭黄。韭黄。蒜黄。你这韭黄有点绿。它偷偷晒太阳。韭黄炒鸡蛋。韭黄炒鸡蛋。韭黄炒蘑菇吧，鸡蛋单独炒也能吃俩菜的啊。需要防晒，因为防不住啊，防不胜防。防不胜防，我又不黑，干嘛要防晒？顺其自然嘛，自然才是最美的颜色啊。好多公屏上一些信息，我能不能跟你互动一下？可以啊。他们说你的飞行费用结了吗？飞行，巡演的飞行费用，他们还要演，先问问他们还会不会用，就是直接给你打包价。没有，先让他们用着，最后再找他们算账。就这么个理儿吧，先不跟他们谈价。价格我觉得。谈不谈的先再说吧，这个有个突发的事儿 你的羊好像跑出来了啊，正没事儿，真没事儿，一点事儿没有，没事，先让他跑一会儿看看吧，没事儿，哎，你抓吧，嗯，这玩意儿跳上要追击的，吃饱了宝宝都懂了，羊也跑了，面也糊了，鸡飞蛋打。哎，别说不吉利的。哎呦呦，不好意思，哎呀。鸡可以飞，蛋不能打。养鸡的正主在这儿呢，忘了，忽略了。羊咋天天跑？吃的太好，力气太多了，力气太多了，想要释放。吃饱了撑的。其实现在听到羊跑了也没那么慌了。他不会太，他就是在圈外面溜达溜达。行，本来还打算放羊，抓惯了主要是。
他等着吧，说不定大家晚上看直播的时候就能看到，或者看 vlog 就能看到别人烤全羊了。有点期待，就是还想让他再多包上吃。走，咱们看看李浩，李浩怎么？哎，这盘菜炒出来了，怎么？看李浩吧。这汤不要了。他在干嘛呀？韭黄炒蘑菇，不知道有没有这个菜，反正家里有啥就炒一块儿。挺好的，我看着好像还不错呀。还挺好吃的，看着还不错。嗯、他们自己种的蘑菇。一道尝一个。真的可以吗？好大的一个蘑菇。味道不错呀、啊。用李浩的话说，这个充满了汁水。汁水。提到李浩了，咱们看看李浩干嘛。今天的直播这个线索有点多呀。这个是闺蜜，是她的妈妈，她已经起香香了，也香，现在要打招呼啊。她跟吹风机有点害怕的，后面声音有点大，会有点敏感，所以安抚一下她的情绪先。安抚一下情绪。这是他人生当中的第一次洗澡，所以他有点敏感，我得把吹风机远一些对着他。下一位选手吧。下一个到你了，别吵了。
所以有的时候不是我小气不给大家看啊，就是我想等他最好的一面的时候给大家看。你看现在是不是太漂亮了？现在是2.0啊，这才是2.0吗？这才2.0，还有3.0。上次你第一次公布的时候是1.0，对对对对对。然后最终我们的最终版打算是5.0，5.0已经设计出来了。哦天哪，这才是2.0，你这里边整的跟热带雨林似的，现在。让他们感受一下大自然的美好。然后现在是他狗生第一次洗澡。可能他之前都没不知道热水是什么感觉，因为淋的都是雨水啊、寒风。是洗热水澡，他有点享受啊，他的样子。谁从我们画面中穿过？刚刚吗？对，刚是我们的法人大哥。全。没发现我刚刚表情都变严肃了？全少年之家只有他一个人敢这么嚣张。他不是像一个后斗门。大家连名字都知道是吗？他是小白。这个是小白啊。他就是刚刚闺蜜的一个女儿。看他的样子还是挺享受洗澡的。说我的笑声很魔性。但他很乖哈，对，我们把它表面上的一些灰尘冲掉之后，就会用沐浴露给它洗。这个不是凉水，是热水。你们看看后面，来给大家看看那个洗澡机。忽略了，给他做个 SPA 啊！现在他把这几个狗狗洗一遍也需要很长时间吧？洗其实还好，吹只要比较长的时间。要把它吹干才行，不然会有皮肤病的。他们这种小狗最喜欢就是这种按摩，他们就会特别享受。然后还可以教大家一个技巧哦，他们狗呢在洗澡之后都会挤肛门腺。然后呢，就是在肛门那里，你看到有两个大概凸起来的东西，要把它挤出来，现在就把它平时的污迹都喷射出来，这样才会干净一些。哦。要摁着它，怎么挤？天气很好，所以沐浴着阳光，洗着热水澡，又 SPA。
少熙回来了吗？我今天还没见到他呢，我不知道他是不是还在学校卡着呢，是不是还没有进去呢？到现在。以前所有的霉运都洗走，迎接全新的自己，真不错。今天时间差不多了，朋友们，这个今天直播中信息量很大吧，信息量很大，信息量很大，所以大家可以期待我们的 3.0 4.0 还有 5.0 版本。最后再给大家看一个画面啊，在这个画面中结束咱们的这个直播啊，来，咱们门起来了，给大家看一个这个画面啊，在这个画面中来。没事儿，好了，我就说这个画面刚才我发现特别好，我就说给大家看一眼。好了，咱们朋友们今天咱们就再见吧，拿个绳子挺好，明天见，朋友们，祝大家一天好心情。